一切就是都被一通电话完全改变。就是我记得八月十号的时候，我们接了三家报社要来做记者会，这样。八月八号我们知道是地表最强台风，第一个是先把班机延误了，班机延误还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是八月九号的时候，在记者会前一天，我接到我要请来的讲员电话，他说他突然不能来，因为家里有事情，然后家人不让他来。我的目标就是在等一下的二十分钟里面，你可以睡觉，你可以滑手机，你可以传赖，没有关系。可是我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当你走出这个地方的时候，你愿意给自己一个改变的机会。我就说上帝，你不能这样做。我说你不能这样做，上帝，你不要跟我开这个玩笑，这个玩笑开一代的，而且我第一次办活动。我没有经验，那我请这么大咖，今天竟然说大咖不见，我也不知道去哪里找另外一个大咖。我在一天之内联系13个机构，然后告诉他们这些事情，然后还要跟他们说，你们愿不愿意再给我们机会去办这样的活动？一般的手举起来就好。OK， 来预备。然后后来就有些机构就单位就没有要配合这个活动，然后就只剩下捧场了。OK， 无论怎么样，都是个 team。把这场球打好，然后 have fun， 打平的，鼓励，不是责骂，不是球球，做这种事，我来，好不好？相信我们，相信我们会赢得比赛。OK， 来 ，one two three， 开头，加油 ，one two three， 加油！于是我们就在一天之内，就是把整个团队再重新组织，然后把讲稿。700多人的讲稿就再重新准备。对，差不多了。对，一分钟。Kevin 是答案的供应者，是他的母亲。必不自缺乏，从领导他走你的一路。之前带一个球员，他其实蛮有趣的。他就是之前，因为我们的规定就是不能够骂脏话，那他其实他那时候就在我们比赛的时候骂脏话，那依照我们观念，其实就是判个技术犯规。在这一切的过程里面。为他摆设演示，愿你的旨意成全。谢谢主，听你们的祷告。那时候我就给他一个技术犯规，然后他就非常的不开心，他甚至那个球员他甚至当场就把他的球衣丢在地上，然后他就走了，对吧？那时候其实我也吓呆了，因为那时候第一次碰到这个状况。告诉他说，你是有人陪伴，而且你有机会改变。上了高中之后呢，他一直没有放弃篮球，然后他对篮球的坚持还有态度，就在他高中的时候，被他们高中篮球队的学长就受到一些赏识，所以他后来呢，他没有这个经过球队正式的征询，他就进篮球队，所以他有一次就很兴奋告诉我说：“教练，我上篮球队，然后因为我有好品格。”怎么不打球？大家觉得我太弱，都不跟我打球。那要不要跟我打品格篮球？我篮球是什么？跟我走。好，前面的红线哦，前面的红线哦，前面的红线，护一下红线。哎，好棒！无论你认为什么是有价值的，无论你在哪一个领域。每一个翻转生命的机会，无价。